打法上来说，其实对球员有一点过度依赖他，所以希望做调整，能够不要让他有这么大的一个负担。开赛目前2比0，那因为德古拉退场，可能先接受一些初步的治疗，所以阿修罗已经提早上来。德古拉刚才打了不到1分钟了。这个配合给到布朗，布朗昨天很客气啊，卢杰敏不能小看卢杰敏的外围啊，去年应该说元年的最后尾声，卢杰敏那几场比赛外线非常的准，对，而且他已经打出自己的性，现在也是我们看到桃园云豹也是把他拉上来先发的位置。这边阿修罗也投进，所以阿修罗是投最后一球，最后一个3分球，但是对比赛胜负影响不大。但也因为那个3分球投进，所以最后差3分，篮底下第一滴。投2中1，一个进攻篮板。因为所有的内线球员其实都被郑伟吸出去了。布朗